不知道大家是不是跟我一样，很喜欢刷抖音，而且一刷就是几个小时，根本停不下来。闲来无事也好，忙里偷闲也罢，哪怕只有3到5分钟的时间，也要打开抖音刷一下，碎片时间完全被抖音卡得死死的。因为我觉得自己自控能力差，又觉得这样比较浪费时间，为了不被抖音绑架，我索性把它删除了。在4月初，企鹅智库发布的抖音快手用户研究报告中显示，抖音上大约 22% 的用户每天使用该应用超过1个小时。抖音目前日活跃用户与月活跃用户的比值已经达到了 0.45， 这就意味着平均每人每月有 13.5 天会打开使用这个应用。搞笑有趣的视频内容，全屏沉浸式的观看体验是抖音吸引用户的重要因素。然而能够让你刷抖音上瘾，其实是因为它用一些大大小小的交互细节，可以让你大脑中的多巴胺激增。行为上瘾跟物质上瘾的生理机制是相似的，它们都是刺激大脑中的同一区域出现的结果。在普林斯顿心理学博士亚当·阿尔特关于行为上瘾的著作《欲罢不能：刷屏时代如何摆脱行为上瘾》一书中，他列举了6项行为上瘾的构成因素，分别是诱人的目标、无法抵挡且无法预知的积极反馈、渐进改善的感觉、越来越困难的任务、需要解决却暂未解决的紧张感、强大的社会联系。抖音作为正在被流量主、广告主追逐占坑的产品，已经满足了上面这些要素，正在给用户带来不同程度的无法摆脱的奖赏和刺激，让我们行为上瘾。下面我们就一起探究下这深藏背后的原理。看完之后，你一定会恍然大悟，看似简单的抖音短视频，竟然包含了这么多心理学原理。1. 无法预测的内容。在抖音首页的推荐页面，每次手指下滑，我们似乎永远猜不到下一个视频会是什么。就像《阿甘正传》里的一句台词，人生就像一盒巧克力，你永远不知道下一颗是什么滋味。这种机制可以被称为间歇性变量奖励，每滑动一下会出现蠢萌的猫狗，还是搞笑的恶作剧，还是某个小技巧的教程，还是某个明星的生活动态，或者是一个广告。估计只有抖音的个性化推荐算法才知道答案。即便有时候抖音推荐的视频你并不喜欢，这个时候你可能会这样想，这个视频不喜欢，划走就好了。15秒的视频并没有很长，就算视频很烂很没有创意，至少也听到了很有张力和表现力的 BGM。 这种想法可以被称为带动机的感知，它会改变我们使用抖音时产生的负面情绪。以上这些都会让抖音上看视频的用户体验到行为上瘾中无法抵挡且无法预知的积极反馈这一要素。2. 招架不住的循环。抖音里的视频播放，其中有一个重要的交互就是自动循环播放。在你的手指刚上滑，全屏显示并配有个性化的背景音乐的视频扑面而来，是不是有点反应不过来？这种措手不及的感觉其实是科学的。诺贝尔奖得主丹尼尔·卡尼曼认为，人脑中负责其他底层感官的部位会第一时间接收到外界的刺激，比如听觉和视觉的刺激，而负责理性思考的前额皮质则总会慢上半拍，没有前者那么迅速。因此我们的大脑确实会先接收抖音视频的音乐和图像，接着才会去理性思考这个视频讲了什么，我接下来要点赞还是要刷走它。像抖音视频的自动循环播放，微信朋友圈里的小红点，都在人们猝不及防的情况下收割了注意力和时间。3. 意犹未尽的15秒。抖音的视频起初都是15秒，通常不能完整的呈现一段配乐，视频的内容一般也无法展现完整的故事和情节，因此抖音的很多视频都会给人一种戛然而止的感觉，很多人会不由自主的多看上几遍，甚至会对这些不完整的视频记忆深刻，这是一种被称为蔡格尼记忆效应的心理现象。这个理论认为人们本能中有将事物做完的驱动力，而那些尚未处理完的事情会比那些已经处理完的事情更加印象深刻。20世纪初，心理学家布尔玛·蔡格尼做了一项著名的实验，他让一群成年人去做20个简短的小任务，比如动手类的塑粘土、造箱子，智力类的解谜题、数学题等等。蔡格尼让参与者完成部分任务，并对另外一些还没有完成的任务进行干扰，随后让受试者回忆自己做过的任务。数据显示，记得的未完成任务是已完成任务的2倍。这些还没有完成却又在心里记着并且让自己拥有紧张感的事物，它的积极作用是会驱动人完成任务，消极作用则是可以让人陷入无穷无尽的拖延状态，而它也是行为上瘾中需要解决却暂未解决的紧张感这个要素。4. 互动满满的小红心。在抖音视频里，点赞的位置就在视频上传者头像的下方，被放在了一个相当顺手且重要的位置。观看视频的人点击完那一颗点赞的按钮后，一颗红心会动态跳出，填满按钮。这些颜色和出现的形式可以及时给点赞者一个积极的反馈，让人感觉点赞是一件开心的事情。不过被点赞这个动作影响更大的是视频的上传者，看着推荐页面的视频动不动点赞过万，如果自己上传的视频没有人点赞，不仅让人心里难受，也会像是一种公开的谴责，自己的视频不够有趣，好友不够多。在视频上传者的体验中，点赞也是一种间歇性变量奖励，它会让人们更有强烈的意愿去获得它。
比如会让人开始转发新浪微博、微信里面推广，比如会更加频繁的打开应用，查看动态通知页面。这个跟我们发完第一条微信朋友圈后，想要持续关注、评论和点赞的心情是一样的。当然，这里也希望小伙伴们能给我的视频多多点赞哦。5. 刺激参与的任务挑战。抖音总裁张楠在混沌大学中的分享中曾经说过，抖音的产品设计中有一个好玩的功能叫做挑战，就是在用运营的思路创意产品的功能和特效，完成功能的冷启动。这个功能很多产品都有，有的叫话题，有的叫主题，其实就是让大家以一个主题去表现自己。在抖音里的抖音小助手总是会经常推出官方的挑战活动，参与人数的量级从万级到10万级都有。在挑战者中位列前茅的视频一般都能获得几十万甚至上百万的点赞以及众多评论。参与挑战花费时间、精力和人力去拍摄再剪辑出一个15秒的短视频，在此过程中通常会产生参与感甚至艰辛感，这些感觉都是行为上瘾体验的必要成分。那么行为上瘾，我们的大脑会有什么变化呢？如果是刷抖音出现行为上瘾，详细体验是这样的，小伙伴们也可以对号入座一下。你无法准确的预测自己会在什么时候打开抖音，打开抖音之后也不知道会刷多久，不知道什么时候才会关掉这个 APP， 于是你决定选择放弃其他的活动，继续刷抖音。但就算继续停留在抖音上，你也没有办法再像以前那样享受刷抖音的乐趣了。当然，把抖音换成其他的互联网产品，比如微信朋友圈、新浪微博都是成立的。行为上瘾与其他上瘾一样，我们的大脑会产生3种变化：脱敏反应、敏化反应和脑前额叶功能退化。大脑神经在适应了某种刺激之后，就会想要继续重复这种感觉。当人继续重复同样的行为，被刺激的区域就会产生耐受性，在同样的刺激下产生的多巴胺和多巴胺受体会变少，就是脱敏反应。敏化反应则是让人对上瘾相关的物质更加敏感，在上瘾者的眼里，上瘾物会变得比其他事物更加吸引人。而脑前额叶功能退化将导致成瘾者控制冲动和预知后果的能力减弱，让人控制不住自己。所以关不掉 APP 是我们的错吗？被称为设计伦理学家的特里斯坦·哈里斯认为，人们手机上瘾问题并不出在人缺乏意志力上，而是因为在应用的背后有很多人在深度研究用户心理和使用感受，目的就是为了破坏你的自律。上瘾的定义是相对消极的，前面提到的心理学博士亚当·阿尔特认为，只有当一种行为此刻带来的奖励最终因为其破坏性后果而抵消，才叫行为上瘾。也就是说，如果刷抖音确实给自己带来了欢乐，时间被它所占用并没有造成严重的后果，那就算不上行为上瘾。但这并不代表后果不严重，我们就应该乖乖地交出自己的注意力和时间。最后，星河觉得还有必要给大家分享一个有趣的现象。2010年，乔布斯曾对《纽约时报》说过，他从来不会让自己的孩子使用 iPad。Twitter 和 Medium 的创始人之一埃文·威廉姆斯说，他也不会给自己年幼的孩子买 iPad。电影《头号玩家》里的反派 ILI 里的大佬诺兰也是不爱玩绿洲的，连密码都不会费心的记住。生产这些高科技产品的人，就像《绝命毒师》里的老白一样，他们是从来不息的。好了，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了，谢谢您耐心观看。如果您有任何建议和想法，欢迎在下方留言。如果您喜欢星河的内容，还望订阅星河百度频道，点赞和分享给更多的朋友。星河将不胜感激，继续分享更多有关成长的优质内容。一个人可以走多远，关键在于与谁同行。愿成长之路有你我相伴。这里是星河百度，我们下期不见不散。